挡着，不然他在过热。乱流。没有看，他这脚才挡到手机哦。他没挡到手机，会过热，然后就停住。哇！大乱流。差强人意，虽然我觉得差不多也长那样，你要到我后面吧？不是你太矮了。是，不然你录，然后我先下去吃个饭。不行，我就要做路。那边开一下。
啊？乱流。酷哎，还聊热哦，晚上会打球，晚上会变成这种，还没吧？好像到礼拜3才会晚上才变。台北真是天气好看，热到不行，是吗？然后冷要死。它很湿，然后冷到还会下雨，超级烦。
哦哟，哎，网络跟傻。